那我这个在外面的价钱很好。这在市场一斤多少钱？我看过北农他们在卖的话，像这么大颗的，6颗，1380。我靠！它营养价值非常高。有这个我吃过。有哈。有。所以我们等一下用这样吃，你只要吃它果肉就好。食袂完，他们放来老，长慢了，比较慢。你们是最爱啃树枝，这是红毛丹的树枝啊，啃啃看。树叶也可以咬，树叶啊。